Hello， 大家好。下面演示 NFT 空投流程。首先点击签到，等待10秒钟，继续点击签到。您的信用值达到100以上，派之声平台就会去授权一个您的空投号码。这个号码就是属于您的 NFT 空投幸运号码。次日凌晨零点到一点公布获得奖励空投号码，期待您获得空投奖励。查询空投奖励方法一，打开 APP 页面的数字藏品，这里可以利用您的 ID 号码查询到属于您的 NFT。每天空投8枚 NFT 奖励，小编祝福您获得空投奖励。查询方法二，打开 APP 页面的生态应用，点击第五层直接进入。进入第五层，等待链接成功。打开右上角菜单栏，点击我的账号，这里也可以点击签到，获取您的空投号码。这里的空投号码与派之声签到生成空投号码是同步的，每天生成一次。查看空投开奖结果，第五层查看每天空投奖励8个幸运号码。查询方法三，关注各大社群每天发布的喜报，查询空投奖励。如果您幸运获得空投奖励，查看您的明细。拥有 NFT 的账户每天都会获得生币奖励，期待您幸运获得空投奖励。第五层 NFT 具有双重价值，一是藏品自身的文化元素、艺术品味、稀缺性以及平台未来的发展潜力，决定了其珍藏价值和未来的升值空间。二是持有 NFT 藏品的账户享有以下6项特权，尤其是对生币的挖掘有奖励系数，能提高账户每日产币量，就相当于自己多了一台矿机，可以源源不断地给自己带来收益。感谢您的观看。